第5节这里，尊者阿难告居士罗长者有3种戒，这就是阿难哈，他因为他听闻佛陀讲过嘛哈，所以阿难就是他来回答一些简单的问题，他可以回答。但是要知道，就是说佛陀在的时候，阿难他那时候还没有证到阿罗汉果，这大家知道嘛哈？哦，那因为他还没有证到阿罗汉果，所以也就是说他顶多就是证到出国这些。那所以在很多问题方面，他的阿难的回答就像什么在回答，知道吗？像什么在回答？阿难在回答问题的时候，啊，阿难在回答问题的时候哈，就像录音机哈，重新播放一遍。这样知道吗？对阿难来讲，因为他常常听闻嘛，但是他所讲的这些，也就是说，还像那个鹦鹉学话、鹦鹉说话这样的，啊，所以他是把他听闻到的这些，人家问什么问题，哦啊，佛陀以前都这样回答嘛，所以他会把类似的问题，他只要能够带佛陀回答的，你这里哈，那我就帮佛陀来回答一些问题，但是他回答这些都是。大部分都是属于那种录音方面那种转播哦，一种转播这样，也就不是他所亲证过来的啦，啊，不是说他所亲证过来，除非他后来当他证阿罗汉之后就不一样哈。所以有3戒，云何为3戒？为欲界、色界、无色界。好，我们看后面这个偈文：小了于欲界、色界亦复然，舍一切有余，得无余极美。余生和界，永尽无余证。三也三佛说，无由离垢具。这个含义都很简单哈，但是，前面第5节这里是介绍什么是叫做3戒，后面第6节是讲出3戒，所以这2经要合并一起看。我们看后面的经文：尊者阿难答居士罗长者。为3种出戒，也就是说，让出3戒，那怎么样才能够做出3戒呢？从欲界出到色界，再来从色界出到无色界，再来你要超越无色界，要一切诸行、一切思想灭戒，是名3出戒，也就是出3戒，好。自从欲界出，超于色界，一切行即灭，勤修正方便，断除一切爱，一切行灭尽，知一切有余，不复转还有。这个3戒方面的。一般众生、一般人没有修行的人，当然我们讲说有修行，不一定要挂上说他是佛教徒，这个才叫做有修行的哈。我们讲说，一般他还没有体会到修行的重要的人，他就是在名利堆之中打滚的话，那就是在欲界里面，啊，这就是在欲界，他就是那在名利方面的哈。好，那无色界，色界再来是色界，色界就是你要放下欲界，才能够进入色界哦。如果你一直在名利堆里面打滚的话，你没办法进入色界。啊，这个色界跟无色界，这是属于修行人的世界。那但是
一般讲说修行人，但是很多的那种宗教徒，很多的那个修行人，他还是在欲界里面哦。啊，如果说他出了家之后，然后他还是一直忙着在做法会啦，忙着在那里诵经啦、做法会那些哈，那他只是换个服装而已啊，跟一般众生在赚钱没有什么两样啊。啊，像这样的话，还是在名利堆之中啊，还是在欲界啊。好，那色界的话，就是他进入实修，有进入修行实修，所以他从初禅，色界讲的是初禅到四禅，色界讲的是初禅到四禅的世界。好，再来初禅到四禅之后，再来的话，他就可以进入五定到八定。五定到八定，这是属于无色界，啊，这是属于无色界。那你看哦，再来就是说，前面第6节这里有讲说，要从欲界出到色界，你要离开这个欲界，你才能够禅修有成啊！啊，从欲界出，也就是说，如果你满脑筋里面还在那里想着这个股票啦，还在你想着我怎么样去，是年底要选立法委员呢？那我怎么样去争得一席之地呀？如果你满脑子还在那里名利这方面的话，纵然你说啊，我们有一段期间要办禅修，你身体来到禅堂。你事实上你的心呢，在外面呢，不然就是在那里越做啊，心啊，在那里不断的在那打妄想啊，在那里妄念纷飞啊，你没办法进入初禅的。所以说，你没有放下欲界的话，那你没办法进入色界。哦，你要要有禅定这些的话，要进入初禅、二禅这些的话，你要放下名利这些。放下这些万缘，你才能够进入。再来，那因为初禅到四禅，这是色界，就是说，因为它是依地水火风，依一些有形的这些，所以这个叫做有色有形的而入定，所以叫做色界。好，那再来，它所五定到八定，不是无一哦，它是依空依识，这是属于空跟识，这是属于无色界，所以。进入这种深定的人，叫做进入无色界定，啊，无色界。那当一个人如果他在这里面，这个都是属于色界哦。三界就是讲这三界，一般众生啊，这是修行人，啊，不是讲你修行就会当出三界。如果你没有体会到出世间法的话，没有体会到解脱到出世间法，你就是在这三界里面到哦。所以。包括出国到三国，证到三国的人，都还在这三界里面哦。证到三国的人，色界、无色界这两界都，这个就是属于五上分解的部分了。五上分解的那两个劫就是这个，因为证到三国人，他还没有看到这个色界跟无色界的位跟幻，所以还没办法理。那因为这个很维系，以后我们在实修的时候，再看因缘来讲啊。因为这个大家要先了解，好，先了解这样就好。那个欲界那个名利，是不是再具体讲就五欲算不算？财色名食睡，这些都是啊。只是举例的。对哈。我们这个名利了、财色名食睡，这些都是啊，这样我们再看那个法义分享，三界有广义与狭义之分。88页这里的法义分享哈，三界有广义与狭义之分。广义的三界是指整个宇宙存在的实相世界是中性的，注意这一句话哦。
佛经里面有讲到三界，但是很多人却把这个三界都错解了。这个有广义跟狭义，要把它区分出来，非常重要。你没有了解到说广义跟狭义的那个区分，什么叫做真正要出离的三界的话，哇，那你拼命的这样出离错的话啊，那你没办法出这个三界的啊。广义的三界是指整个宇宙存在的实相世界，这是中性的。再来，狭义的三界呢，是指自我所想象、抓取、构筑而成的梦幻三界，这是无边的苦海。佛教所要处理的三界，是指由自我所构筑而成的梦幻世界。注意啊，这个非常重要。非常重要，一般人都不知道说，佛教所要处理的是那个指狭义的个人的梦幻世界、个人欲望所抓取出来的那个三界。结果不知道这方面，结果偏偏一直在用你的禅定，用你的那个修行，然后要去离开这个广义的世界、广义的三界。所以有的人会把这个世界认为这是五浊恶世啊，我们要赶快离开这个世界，然后到他方世界去找一个清清净净、永恒不变的地方，有没有？那个都是向心外去求法，向心外去求一个那个涅槃寂静的世界。那为什么说这个三界这是属于自我所构筑的梦幻世界呢？好，一个人如果说他喜欢这些禅定方面的，他在色界禅方面的，然后他在这种情况他往生的话那他是升到跟这个初禅定色界天相应的那些天去了。也是他还是属于天人呐，还是属于天人呢。那无色界的话，他喜欢在无色界方面，然后他在无色界定方面往生的话，那么他就跟无色界天的这些天人相应，那还是在三界里面六道里面的天道而已那再来就是说，为什么说这个狭义的三界，这是由自我所构筑的梦幻世界？因为你进入初禅到四禅，或是五定到八定，甚至这个在更深入的话，就是进入到灭尽定。要知道说，这些都是在记得修行人，就算你能够放下欲界，但是如果你还一直迷止在这个色界跟无色界方面的话，那不要以为说你进入这些那你就修行很高，那个反而那很容易增长我慢那你要知道，就是说这都是属于三界，那这个三界还是个无边的苦海，因为你这个都是用有自我。还有，都是透过有为法，你入色界定或是无色界定，都是透过你的努力用功修行，透过你的有为法而契入的。也就是说，都还有自我，那这些都还在自我所构筑的那个梦幻三界里面。这样知道吗？先了解这样观念，那以后因为这方面的话，大家以后要实修实证的时候，要逐步的深入。我们现在把整个那个从初果到阿罗汉果这整个的次第把它讲解出来，这样大家才不会被中途
才不会得少为主，或是中途被一些禅相啦、被一些禅定啦，然后这样把你吸住了、迷惑了，这样知道吧？好，嘿。那你四禅跟灭尽定是不是还在这里？对呀、四禅也是吗？对呀、四禅在色界里面呢。啊，四禅还是在色界里面呢？阿罗汉是四国，四禅跟四国那不一样哦。哦，禅定跟那个正果不一样哈、哦。如果你没有法义闻思基础了，那么这些都算是在世间定，知不？没有，所以说为什么说那个闻思法义、闻思正法这些非常重要？因为你不知道什么叫出世间法，你不知道怎么样去出三界，你更加用功，你嘛是拢在你的自我的三界里面都要说。好，所以那你都是在那个世间定里面绕的话，一样啊，都是在梦世界里面啊。哎，就是他是说，证了出果以后，一定会解脱成就。你只要有证出果之后哈，如果你继续，他事实上他那一种串习力哈，他就会出来了，你知道吗？当一个人他有证出果之后哈，他再怎么样，他都会一定会这样寻寻觅觅的一直往解脱路上迈进。只是说，你如果让不是很积极的话，得少为主的话，那有可能要7世啊，7世之久啊。如果你能够好好的用功，好好的努力，继续在就是说不以得少为止的话，那你很可能现世就能够到达阿罗汉了。啊，这样子，好。老师，嗨，真7世哈，哎，或是现世哈，的这个轮回哈，到底是什么或谁在轮回？这个哈，以后再。我们要看，把整个运界处这些你慢慢看过，那你就可以知道，啊，因为只要你那个自我，虽然说佛陀一直在讲解析无我无我哈，但是当他因缘形成之后，有这个色身，有这个身心，啊，但是你那个自我的幻象它会形成，然后它会一直紧抓着不放。紧抓不放的时候，然后他在那个往生的刹那，他还会抓住一个，就是说，它会形成一个种子出来，会形成一个种子出来，就像那个水果哈，一生到尾啊，爱发迄果出来哈，爱果内底有种，有迄籽呀，爱籽它又会预言，又会再成长。对，也可以讲说一种业识。啊，因为只要你没有真正还没有这一生这一世还没有证到4果阿罗汉的话哈，那你那个生命核心那个抓取，它还会存在着，它会存在，它会抓那个我所，它会抓着，所以它不放，不放，它就会在它那个意识点里面，它又会形成的那个一个种子出来。啊，但是要知道说，这个种子不是一般所理解的，一般所认为说那种灵魂。一个永恒不变的那个灵魂，一个那个事，不是这样啊。我们后边慢慢就要讲，连这个事都要看到它的无常，它的缘起。好，要知道说这个种子也是地、水、火、风、空4的组合而成。你说这个事也是这个地，那地是一个实在的一个东西，这个事是一个。那个事哈，这我们后面会讲到哈，这个事它不是一个单独存在的东西，不是一个单独存在的元素，啊，它是由地、水、火、风跟空组合而成的，啊，这个后边会再讲哈，嗨。那所有的界是不是这个界啊？是不是所有的形跟无形的一切的缘起？你说，这样上下来问下来，它所有的缘起
你讲那个形是哪个形？有形跟无形。哦，嘿嘿，一切的缘起是从这个界去。对呀，对呀，哦，所以不管它是欲界、色界或是无色界的这些哈，记得都是由地、水、火、风、空四所组合而成，只是它的比例、成分不同而已。这样知道吗？啊，只是它的比例成分不同而已哦。包括说色界天的人、色界天人、无色界天人方面，他们还是一样，都是有这些，只是说他们这些极为啊，就好像说有些比重比较重的，像有些它就是要在海里面游的那些鱼呀、那有些它组合比较轻的话，它就在空中鸟这样飞。那海里面的鱼跟空中飞的鸟，它们的组成元素都相同，都是地水火风空四，但比例不同而已。这样知道了？好，这个我们会再慢慢来讲啊。好，我们看89页这里的，我们把那个看一下哈。法义分享，众生是在自我所构筑的梦幻世界中打滚呢。好，凡夫是在欲界欲求的欲界中打滚呢，而大部分修行人仍是在欲界中追逐啊。这里哈，我们只能够点到为止讲了，大家慢慢去看哈。少部分修行人能够离开欲界，但是仍然在色界。这四禅指的就是初禅到四禅，而无色界跟无色界中浮沉呢。啊，证到三果的阿那含能未断色界无色界贪，因为他的五上分解还没有断。好，再来要断10个劫才能出三界，出三界就是我慢断尽，从梦幻世界中醒来，体证涅槃无为空，成为无学的阿罗汉。第6节这一节哈，但这个经文啊，一切诸行，还有一切思想灭界啊，还有他那个偈文里面哈，从欲界出，超于色界，一切行即灭。这个一切行即灭啊，你光从文字上面，你没办法体会到它的深意的。好，你都是会做一些负面的取角啊。再断除一切爱，一切行灭尽，这一样，你从文字上面你没办法了解它的意志的。这个唯有你慢慢的实修实证，一路上来，你才能够真正的去体会到它这里面所讲的那个深意。那因为你从文字上，有的人他就会认为说啊，这个就是消极悲观了。你修到那个解脱的人呢，出三界的人呢，就会像石头这样啊，死灰，枯槁，有没有？所以有的人就认为说啊，那个涅槃呐，那是骄摇败种啊，那是不好啊。那都是被文字所障碍住了，看不到它里面所要透露的深意啊。哦，所以一切行灭尽。那有的他体会错误呢，他认为说，哦，那这样我们要进入涅槃，就要怎么样呢？打坐，一直打坐，哦，修行，然后这样要放下种种啊，然后打坐啊，然后初禅到四禅，这样一直，然后再5定到8定，啊，到8定还不够，还要进入灭尽定，把一切的受想都止息了，啊，受想都止息了之后，哦，这就是进入灭尽定啊，灭尽定，他就认为说这就涅槃极境，这就是解脱的世界。一样哦，有人提出这样的一种论法，一种论调，但我实际提出过来的不是这样。解脱、涅槃不是死板板的啦，不是你底下那坐干那入深定才叫做入涅槃啦，你知不？所以有的人呢体会错误，就认为说，一切行灭尽啊，一切思想灭尽啊，我们不可以有思想啊，不可以有这些念头啊，所以我们要入深定啊，这个进入到灭尽定哦，受想都灭的时候，哦，这就入涅槃。所以就要打坐，一直做到像植物人一样。灭尽定的话，跟植物人很类似哦。灭尽定它事实上跟植物人就是很类似，啊，结果都把一个活泼泼、很活生生的一个解脱，
就变成一直扭曲压抑到成为一个很死板板的。哦，所以这个就是说没有真正去了解一切行昧、一切思想昧。好，那一切行昧、一切思想昧，这就是我们前面有跟大家提过的那个二元对立啊，有没有？二元对立，那个虽然上次这样简短讲过，但是那个含义都很深。二元对立就是说，一切诸行、一切思想昧界，就是说我们要超越二元对立的这个头脑的那一种逻辑思维，这样知道吗？所以说，涅槃、无为、空，这是甚深即甚深。你用二元对立的这个头脑去思维、去想象，你都只是像瞎子摸象这样。所以那个都是要实修实证，逐步上来。好，解脱绝对不是说一定要坐在那里死板板的不动，这才叫做解脱，不是这样哈。那就像这样一个会错意，一方面也很容易让人家觉得说，哦，那一个解脱者，一个出三界的人，他就是心如枯木啊，那个什么枯槁焦灰焦炭呐，所以说难怪人家会批评说阿罗汉像焦芽败种这样。哦，那个都是会错意，或是从门外、从文字上去理解，不是这样的啊。好，那真正的解脱，它是这样，这三种他都会有经历过，好，都有经历过，然后又看到他的位。也看到他的幻，然后又能够出入自在，这样知道吗？他有看到欲界、色界、无色界的位、幻，每种界他都有看到他的位，也看到他的幻，然后这个离就是一种出入自在，能够入三界，也能够出三界。能够入定，也能够出定，能够不执着，哦，所以这个离，它是包括这方面的哈。好，那我们再看后面法义分享这一行最后这一段，一切行灭尽就是无为无学啊，但含义很深。若单从经典文字上去理解，99%都会误解，因为那不是用头脑所能思维想象的范围哈。头脑思维都是在二度间的，都是在二元对立的这种逻辑思维推理判断。那我们上次有讲过嘛哈，逻辑推理的判断很多都让我们陷入一个框框架构里面，结果都是陷入那种死板的推理，但是活生生的它却是不断的在变化的。好，我们这一节到这里，我们休息一下哈。我知道他很认真。